来自湖南的土家族姑娘。香辣鸭掌是我每次请朋友们吃饭都要做的一道菜。今天我会教大家一个调味的小技巧，轻松地做出地道掌焯水。生姜去腥，加少许13香、盐、料酒，加水淹没鸭掌，开中小火煲20分钟左右，把鸭掌焖到用筷子可以戳动的状态就可以了。喜欢酥软口感的可以多煲一会儿，或者用高压锅来做，压8到10分钟。接下来我们制作珊瑚椒油提味。新鲜珊瑚椒洗净后沥干水分，将色拉油烧至7、8成热后静置半分钟，略微降温后再倒入珊瑚椒中，激发香气，也不会迅速焦掉。然后起锅倒色拉油，烧热后加入蒜米、辣椒面，迅速翻炒出香。放入鸭掌，加入蚝油、料酒、生抽，翻炒均匀。出锅前撒一点白糖增鲜，再淋入我们现做的珊瑚椒油，它能迅速消除腥气，提香提味。做海鲜时也可以淋上几滴，最后撒上香葱。一道香味十足的香辣鸭掌就做好了。